带俊将不错。今天是把半箱的兄弟，我一把没玩啊。今天有点怪，之前班率都没这么高啊，今天格外高，不知道为啥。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我今天一把没玩，兄弟，开播到现在，而且我现在是早开播的，我从7点打到现在，8把半，很恐怖。这把辅助又是补位的，这人我记得打完打野的，对面又没补位啊，对面是主安的辅助，这个人辅助应该玩的还行。玩够了。今天没有辅助啊，下午之前没有辅助，8把都是补位辅助。我今天都补了3把辅助，就虽然那有2把是有人秒了。你遇到的是我，请三思。如果他们够聪明，就已经向后打了。我自己的路自己走。这点有点难受啊。学野，我自己做主，想怎么就怎么。我一个人干活，这对大家都好。这英雄这是能这样子打人的吗？不是我的强项。苦永远不嫌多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老办法是行不通的。亏啊！我操！大老板没了。我念念有词，念的就是他们的墓志铭。我的手段干脆得多。
拦不住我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An ally has been slain. Slain an enemy. 完美的实现。我全收拾了吧。被标抢。我一个人干活，这对大家都好。手机的题了。感觉是替过来送的，这位置。啥？我操！去你家的房子太有安全感了吧！我能让麻烦消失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实话能躲掉就好了，躲掉我给豹女要死。老师怎么死了？刚刚那个。速度和技法无与伦比。我操，我不知道呢。我直接啊他。我到这儿来不是来交朋友的。Shut down. 克制不是我的强项。Rampage. Double kill. 有几个？土永远不嫌多。把这个塔推了吧，他没血，这波走不了。别走了，我去推线推塔吧。他这波没血，走不了塔。传奇塔也没了，我操！ Your turret has been destroyed. 他在对面呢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他们别想阻止我。 他们可以想想。
易，错的敌人闹不起来。国内内有词，念的就是他们的梦之 has destroyed a turret. Dominating. 迅猛就是命。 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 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打龙去了吗？我现不出来推吗？钢刀和技巧缺一不可。人终有一死，我只是催一催。